好，来继续来看这个总统初选，国民党的党中央早起甲朱立伦来会面，讲6月初10就会公布总统的人选。总统参选人500万的作业费，上万嘛要伫初10进前来交齐。国民党总统初选准参选人朱立伦一日中午，上面边是国民党副主席陈英权、傅良斌协调党内初选，讲将近1点钟有共识。事情就是绝对不要自己人打自己人，最后受害的一定是国民党。呼吁我们各参选同志的支持者，来一场君主之争的初选。党内初选要开始啊！什么人卡什么人的风声是愈来愈多。党中央唔若找朱立伦，所来明仔载要去找韩国瑜，明仔下晡会赶倒来台北甲郭台铭会面，初6会去找王金平，要6月初10公布人选进程要纳500万。尽快能够6月6号之前能够交到我们选务单位，能够确认他们愿意参与这一场初选是最好。如果有困难，大家彼此可以协调，但是最低的原则还是要在10号前交交。国民党总统初选的时程，6月初10公布名单，6月14办座谈会，6月23到7月初4北中南各一场，各前远景电视发表会，7月初5到15做民调，确定了过两天公布，28号正式提名，时到就使确定什么人代表国民党出征。无定安尼，才好都互党内斗争告一段落。所以，如果每一个驻外使馆